嗨，大家好，我叫 Nevin， 这是我的 Gmail 跟我的 Twitter 账号。那我今天就是讲，会讲到一点 Kotlin， 讲到一点 Redux， 所以其实很多概念，但是我希望可以讲到实作的部分啊。因为我觉得最难的地方就是实作，它的概念很简单，但实作非常的困难，所以我才看了那么久。然后子欣刚刚跟大家 hello 过了。Android issue 就是刚刚大家有听过那个曼陀珠跟可乐的理论吗？这两种东西加在一起就爆炸。在 Android UI 的世界里面，有一种东西叫 immutability， 就是你的画面会改变。And synchronicity 就是因为你不想要你的使用者操作被挡住，所以你做一些东西在背后。这两个东西合在一起的时候，就造成很多所谓的灵异现象。一开始跳6，后来变9，然后真的使用按进去的时候，什么都没有。就做我们所谓的灵异现象，其实没有灵异现象，就是没有写好。而且我们才发现，就是你的 App， 特别是我是做浮原者三四年，就是新 App 很简单，旧 App 的时候，你会发现你的code base 很大，越来越改不动。我不知道有没有用过 Event Bus， 有吗？那个 Auto 或是那个 Event Bus， 有没有 Event Bus 里面还 Event 就串 Event， 而且还有多重 Bus， 所以你当一个 Action。发生之后，一个 item 发生之后，你就去乘，你有几个 bus， 然后几个 source， 几个 sync， 然后你就算一下这种可能性，你就 debug 到死掉。那这就是实际上发生过的案例。再搭配 fragment， 就有多奇怪的 crash， 因为你的 subscriber 可能在 fragment 是 background， 然后他想要 update UI， 就是 enjoy 死给你看。所以像这种东西，当你越复杂，就越来越多发生。2014年的时候 ，Facebook 它在 F8 上面 ，FA 上面有。提这个 button， 就是他们想要在 chat 上面可以秀一些，让使用者多一些资讯。还没有到 chat 这一页，我就知道我还有几个未读信息，一些备注的东西。在 iOS 好简单哦，一行、四行写完，就会非常困难。但是这个东西就是你还没有这个，你还没有得到这个资讯，你要显示它。这种东西就是你 UI 非常复杂。那 Facebook 为了解决这个问题，就是包含我们 Android Developer 常遇到的问题，就是很熟悉 Android Architecture 这种，叫做乱设的这种状况。所以我要怎么找到？我觉得我们Redux 对我来讲，简单讲就是斩断连接，这是我自己对它的定义啊。就是说，当然这是有一个架构，就是不管我们从 MVC、MVP、MVVM， 我们想要做的事就是，我们想要让它的关系越单纯越好。因为我们人的大脑其实不太能够同时 process 七八种维度的东西，有种东西叫女人的第六感很强，为什么？因为它可以同时 process 很多种 dimension 的东西。可是大部分的时候，我们的思考是有个 flow 的。那因为是这样子，所以我们想要做一件事，就是我们做两件事情，一个是 isolation of change 跟 separation of concern。我在写东西的时候，我在写这个逻辑，我是在这个逻辑里面。我在改这个东西的时候，我必须要全部都改，这是。我们最想要做的事情，但是，我就不比较了，因为这其实网上比较文章很多。那我们来讲 Redux， 它为什么可以解决这个事情？我们先讲 Redux 有什么 term 好了，因为这是 term 的地狱，非常的恐怖。那我们现在真知道它的 term， 才有办法知道它怎么样去解释它的这个 framework。首先，我们开始是左上。从那个 store 开始啊，最上面那个 store 是它是 singleton， 然后它有 reference 下面两个东西，下面两个是什么地方我们再来看。左边是 action， 就是我想要做一个什么东西，就是它是一个 module， 然后它有 type 跟 payload， 你把它可以把它想成它就是一个电脑指令，然后有 parameter。reducer 我们把它想成就是一个简单的 function， 它唯一做的事就是它收这个 action 之后，它 return 一些 data， 那 return data 叫做 state。State 就是这个 app， 就是你的 app 或是你的应用程式里面的资料，就是 app 叫 state， 就包含 class member 是 state， 你的view model 是 state， 但可以最精简化，我们可以把它变成一些东西，就是我们的 app state。那我们再回到 store reference， 它有两个东西的 reference， 一个是 reducer， 一个 state。我们举一个很简单的例子，就是什么意思？这个 OK。我们简单，我们现在有一个 app 叫做 split string 的一个 app， 它一开始什么都没有，然后我们现在跟它说叫做 split A B C D， reducer 收到这个 split 指令之后呢
他就把他的 payload 资料抓出来，然后 split 之后，得到一个 new state 叫 A B C D， 一个 character string， character array。于是这个 app 这个 store 的 state 就变成了 A B C D， 这是很简单的。就我们就是小时候第一个学的程式，就是机器人往上走，机器人往左走，往右走，对不对？走几步是它的，就是它的 payload， 上下左右是它的 type。我们再看一个稍微 advanced， 有些对那个 number 打错了。我们现在在一个 store 叫一个 app 叫做 find something 的一个 app 的一个 app， 它开始什么都没有。像我刚才叫做找 find something 或是 fetch 叫 apple 找 apple 这个东西 ，apple 在哪里？它收到这个指令叫 apple 之后呢，对不起 ，type search， is type is fetch 或是 search 的时候，就是第一个我是在 memory cache 里面找。找不到我就 disk cache 找，再不行我就 network 里面找，最后我再回报结果 ，Apple 找到了，所以我的 store 的结果是 Apple。下次我这个 app 打开的时候，就是它的 store 还是它的 status 还是 Apple， 所以我就可以继续用这个状况继续走下去。这个东西到底有什么好处呢？其实它就是一个 command pattern。在那个我第一次知道这个 term 是在那个working effectively with legacy code 里面，他讲说所有的 function 有两种，一种是 command。一种是 query 就是它你下多再多次，你知道你是查询，你不会改变这个 app 的状态。command 的话就是改变状态。你只要能够知道这种两种东西，你就很好写 test， 你的逻辑也会很清楚。所以 command pattern 就是说，你给它一个，你对它下 command 会改变这个状态。然后 observer 就是会有 publish subscribe， 有人会去监听这个 state change。最后，他在用 bind property pattern 去 update 你的 view， 所以我们看那个 Jake Walton 的 U2020 app 里面是很多 bind。我第一次知道 bind property pattern 就是在Jake Walton 这个 sample 里面，就是很多东西都是 bind， 一 bind 完之后它 UI 结束了。OK， 所以对我来讲 Redux 就三个东西，但是这个不是官方解释，官方解释在下面。第一个叫 single source of truth， 就是所有的 store， 所有的状态就只会存在一个地方叫 store 里面，然后 state 是 read only， 你要改变这个 state 的话，你不能直接去改它。所以我记得我之前在那个 NVVM 写最痛苦的就是你改变那个 state， 就是你就是把那个某个 member 就是等于 assign 掉，但是其实因为大家都可以对它做写入，所以你不知道是谁改它的。所以我第一次学 IDE 第一个要学的东西就是。Find usage， 到底是谁会去变动到这个变数？就是我们要去，就是常常会需要去找谁会改到它，然后谁会去 trigger 改到它的 function， 那是谁在什么状况下去 trigger 这个 function？ 那因为大家都可以改它，所以很难找到凶手是谁。如果只有一个人可以改它，那个人就是刚讲 state read only 之后 function 可以改它，我们就知道是哪个 function 改到它的。OK。所以这个好处什么呢？就是你的 complexity 不见得 necessary， 不是说一定不会，就是不见得不一定会跟着你的requirement 的复杂度一起成长。好，我这个有点难，笼统。我们用一个 counter app， 就是一个简单的 counter， 一个加一个减。好，这是所有的都会有这个 app， 这个 sample。那第一个是 action。我们先从先从上面的 store 开始。Okay, sorry， 所以从最上面的 store 开始，从一开始initial 的值是零，那你对它叫做加一，就是你的 type 是加，你的 payload 是一 ，reducer 收到以后呢 add， 然后 payload 是一，它就把一加到这个 result 里面，所以你的 state 从零一二三四五，你对它做减的话呢，它就是53210。这个我们现在要设计这个 Redux 的机器，我们来看看它要怎么设计。这是我觉得这是最困难的，因为所有的东西基本是环环相扣，要从哪里开始呢？这是非常困难的事情。从最左下角的 action 开始啊，就是刚才 action 这个 module type 跟 payload， 就感觉很好像比较直觉，加一减一，我们就不要想太复杂，我们把它做。但没有人会真的写一个加一减一 app， 所以我们就先从这个点开始，就是加跟减。Reducer 呢，它是一个 function， 它是 first class citizen， 它必须要拿当传输传来传，能够变成当传输传来传去。OK， 所以它要有可以 handle
加跟减这两个指令 ，OK。然后 state， 因为 state 它不能够被别人写，所以它必须要 immutable。OK， Java 本身没有什么 immutable， 就是的变的 immutable 的特性，除非你去用一些 library。那 Kotlin 有，所以接下来我们就看为什么 Kotlin 可以用来写 Redux 非常棒。然后 store 它是一个 singleton， 所以一开始我们先写我啦，我会建议大家这样写：第一个，我们先写 state， 所以我要先知道这个 app 它会有哪几种 state。第二个，我们要写 reducer。第三，我们写 action， 最后 store 就自动跑出来。OK， 怎么写呢？这是我们讲 calling， 刚刚为什么说？因为我们这次 主题不是讲 Redux， 也不是讲 calling， 我们是 Redux 用 calling 来实作，所以我还是会讲带来一点 calling 的语法。已经在用 calling 的可以举手一下，所以我一定要讲一下语法，不然大家看就很奇怪。好，这个等一下这边都会讲到，所以我们就先跳过。这是一个刚我讲的加减 app， 所有的 code 都在这里。就是关于定义它就在这里，没有更多了，所以其实还不难看懂。我们就先从这个 action 开始。action 它是个 module， 所以我们这边可以看到它是有这个不好意思。有人可以告诉我怎么样show那个指标吗？OK。好吧。好 ，Action。怎么秀指标啊？不会秀指标，就是可以秀，就是一个滑鼠的 pointer 之类的。在 view 的时候 ，online 吗？不是。Play。OK， 算了，我不知道。大家就看好了，就是在第一行写 CL class， 我们其实黄色这个部分是在讲 Redux， 然后等一下会有蓝色的部分是在讲 Kotlin。 那我们讲黄色的部分，黄色的部分就是说 action， 刚刚讲的它就是一个指令，它有type 就是它的 command， payload 就是它的有点像参数的东西。那在 Kotlin 里面所有的 class， 大家看第一行看到第一行写 CL class， 然后CL 什么意思等一下说。Class 是它宣告 Class 的方法 ，App Action 是它的 Class Name， 冒号，然后 Action 就是它 Extend Action 这个 Interface， 这 Action 的 Interface 什么都没有，里面什么东西都没有，只是一个定义而已。然后它第二行它写 Object Int， Object 表示它是只有这个是一个 Singleton， 然后它也是它 Extend App Action， 那它后面加个括号是什么意思？就是 Default Constructor， 就是。只要写这一行，你以后就不用你就可以直接 app action 点 in 就 init 就可以得到这个 init 这个 singleton， 它就是一个 singleton。那如果点 class， 如果你用点 add 的话，是第三行 class add， 它就是你必须要自己去initialize， 你要去 new 它出来。那第三行这个 add， 这个 add 这个 class， 为什么把它写在 CL class 里面？其实它这句话的意思就是说 add 这个 class 它 extend app action。所以你可以把这个东西看成是一个 enum， 你可以把 CL class 把它看成是 Java 的 enum。OK， 这个它是为了去限制你的 class hierarchy。在 add 后面，它有括 add 后面的小括号，它写 file num， 然后冒号空格 int 什么意思？就是 file num 就是说它有个 data member 叫做 num， 所以任何的 add instance， 你只要点 num 就可以 access 到它的变数，你不用再。Calibrate， 像下面这么有一个sample， 就是说 class extend state， 然后你就 int num， int get num， int set num， 不用写了，你只要 class， 只要在 class 的 name 后面括号，然后写 val num， 它就会自动帮你产生这些字。
然后冒号 int， 它的宣告，它的那个 type 是在后面，所以写 int。OK， 然后括号完再冒号写 app i， 然后写 app action 括号，就是它 extend app action。那为什么它 extend class 它要再加一个括号呢？它这是规定，就是说，你做的 derive 都一定要 call 你的 default constructor， 所以那种super 忘记写这种事就不会发生。OK， 那 val 是什么意思呢？val 表示它是 read only， 只要它被 initialize 以后就不能改。那如果是 var 呢，就是它可以改，所以你不用写 final。你 val 你可以在 class member 的 level， 你可以把它想成是一种 final。就是所以一个 class 只要短短这四行就可以代表非常多的意思。好，这是刚刚我们讲的 action。就是我们叫自己定义的一个 action 的 app action， 就是我们自己 app 的 action。所以我们现在定义了三种 action， 一个是 init， 一个是 add， 一个是 minus。那 init 的话只有一个，它只有一个 single instance， 它不能再被 initialize。add 的话你可以 initialize。那它们各自都有一个 immutable 的 data member， 叫 number。OK。第二我们看 reducer， 我觉得 reducer 这个 name 真是很。对我来讲很不直觉，因为我是写 Java backend， 后来去才写 Android， 我一直没有接触过 MapReduce 的洗礼，所以我一直把 Reducer 看成是一个 Reactor， 就是一个针对一个东西做反应。好，我们先看黄色的部分，就是看在 Redux 里面 Reducer 什么意思？它是一个 Action 的一个对，它对 Action 有反应，所以你看它下面有个 when statement， 其实就像 which。他会判断他接受到这个 action 是哪一种 action， 然后就对根据他做相对应的事情，所以他是一个针对 action 的actor。在设计的时候，我们会 one state 一个 state 一个 reducer， 所以你当然你的 reducer 里面也可以判断所有的 state 啦，但是为了比较好的规划，我们不会这么写。但这里没有这么，我们 sample 不会这么复杂，不过你大概知道就好。是 reducer 就是对他收到一个 action 之后，他就会针对不同的 action， 他做不同的事情。那它是个 pure function， 所以看这个，因为大家没有写过 Kotlin 的话，也会有点看不懂为什么是 pure function。等下我们就等一下下面会有个例子。然后大家这里可以看到，它是个 finite number of states。左这个 is 的左边是它的 action， 右边呢在写 state， 这个是它 return type。所以它 return 出来的 type 是固定的，也就是说我们知道这个 app 里面它的 type 其实是它的 state 其实是固定，也就是说它的 finite number of state 的好处是在于什么呢？就是不它不一定会落在这三种 state 的区间，所以你 debug 的时候就不会说现在到底是哪一个状况，不会不知道，所以它就很像一个 state machine 这样。OK， 它可以。这是一个很简单的例子，所以它也可以有 sub reducer， 但是我们先就是这么简单就好了。好，我们看 calling 的部分，混先讲混，从里面的混 statement 看起来比较直觉一点，它就像一个 switch， 它是不用 cast， 什么意思呢？就是当你这个 action 已经被判断是这个 action 之后，你就可以把它当成这个 action 来做，你不用再 cast。像我们常常在 Java 里面 is instance of。然后真的要用它的时候，还要再 cast 一次嘛，对吧？这个 Kotlin compiler 够聪明，所以它会帮你做这个事情。所以你这 state 点 num， 它看得懂这个 state， 它是属于就是它实际上的 type 这样子。而且在 Kotlin 里面每一行都是一个 expression， 所以它都可以 return value， 所以。其实它是要 return value， 它就会 return state， 所以虽然我们没有写 return state， 可是它其实就是会 return 这个 state， 而且它可以跟 Java 一起很好的工作。为什么会这样说呢？因为其实这个 reducer 它的定义是一段 Java code， 它其实是一个 Java 写法，我们很习惯的 public interface， 然后它有一个 generic 是 A 跟 S action， S state， 它做的事就是 call， 你呼叫它的话就会。把 A 跟 S 丢进去，然后 return 一个 S，return 一个 state 啊。如果一个 function 要写起来的话，要把它用 calling
就是说要把它当成一个方圆写，用 Kotlin 写那个方圆长什么样子呢？就是你可以看 font 就是它的 declare function 的 keyword reducer font to， 然后括号就是它表示它没有任何参数要传进去，有参数传进去写这里，没有参数传进去的话，就是 return value 写在冒号之后，它会传一个 reducer 然后 action state 这是一个新的 state。然后下面这个 return， override func call 这边看得很清楚，就是一个implementation 嘛，一个 anonymous class。那 object 是什么东西？ object 看起来有点就比较不是那么直接，不过它就是 anonymous class 的意思，就是有个 object， 它是 input， 它可以它是 extend reducer， 就是这个 type。然后下面就是做 return 的事情 ，when action， 然后 return state 什么东西的。Okay， 所以你要把它当成这是一个 function 的定义，你要把它当成 function literal 来传，当传出来传递的时候，就是用刚上面的这种写法。OK， 就是我宣告一个 read only 的变数叫 var reducer， 它是一个属于 reducer as 这样的一个 type， 然后它下面定义了这个。interface 的same type。然后讲 data class， 刚才讲这个 app state 它是它每一次它在被它就 state 这东西很像是像是 VM 的 snapshot。因为我现在做系统管理，因为就是他会把当时的这个 app 状态记录下来，所以当每次状态改变的时候，他会把他自己的状态复制一份。这个我当初听到的时候就很奇怪。假设我现在有一个假设叫 result 的变数好了，我加一我就把它加一啊，减一就减一，我就把它改掉了。为什么要把它复制一份起来，然后加一当成新的 state 呢？就是 Redux 它的就是说。design 的精神就是每一个 state 都是一个新的 state。那你可以把你可以想象到每一个 state， 你就把它存起来的话，把它 serialize 成一个 file 的话，你就可以做一件事叫 time travel。你可以把你就像 VM， 我们在做 backup VM snapshot， 那个时候 snapshot backup 起来，然后又有时候再把它 restore 回来。那因为我们这个 sample 非常简单，做一个 state， 所以它只有一个 val num int。Val num int 就是说这个 class 它有一个 class member， 一个 data member 叫做 num， 它是一个 integer 的形态，然后它是 read only 的。然后这个 class 它 extend state， 这里多一个东西，刚刚没讲过，就是 data。只要写 data 这两个字的话，它自动帮你产生 copy equal hash code to string 这些 for free。那先讲 equal 好了 ，equal 它是做data member 的比较，只要两个 data member 是一样的，他就说这两个 app 是 equal。所以我们自己要去小心是，就是我们有时候我们常常就比较说，这个资料库里面有两个人都叫做 John， 然后都是39公斤，身份证照一样，他们是不是一样？如果写 data 的话，你就可以直接说这两个 case 如果是一样的话，我们就是他同一个人。你写 data 就是他就自己帮你产生这样的东西了。放 hashcode to string，string 它就自己帮你做 string format。因为如果你不是 JSON object， 你做 string format， 你就直接 to string 的话，会是一个hashcode 加上变数这种东西。如果你 to string 的话，它就自动帮你把你的 data member 用括号包起来。好像是 copy 它可以帮你做一件事，就是它会帮你把里面的所有的 data member 都复制一份，然后产生一个新的 instance， 所以它就可以做到 immutability。就是为什么我们觉得，他们几个就是 porting 选择 Redux 来 porting， 选择 Kotlin 来 porting Redux 的原因，就是因为 Redux Kotlin 有这么多语言的特性，让它很适合做 Redux 的事情。那当然它这个 state 它也可以有 multiple child， 不过我们今天也不会讲那么复杂。刚刚讲到 destructuring， 有写，那个 real native 应该知道，他也有。好，最后就讲 store 就是我们讲的 single source of truth。那只要它的 state
这个时候它会 hold state reference 嘛，只要 state 改变以后，它就会 dispatch 新dispatch event 给它的subscriber， 跟他说，嘿，这个资料已经 state 已经改变了，你们跟着改，所以就可以做到 unidirectional data flow。OK， 这就是如果你有兴趣看的话，这 store 本身的 code。你看第一行它 hold 的 reference 是 a list of subscriber， 然后第二行就是 reducer， 我们讲的这是主要用来反映说 action 的东西，然后第三个是 atomic boolean， 它想要做一个像 critical session 的东西。 current state 就是它永远会 hold reference 这个整个 store 的最现在的状况，所以我们刚刚讲一个 store 会 hold 两个 reference， 一个 state， 一个是 reducer。 OK， 在这里可以看到，然后constructor 不用管，其实这是 Java class。那大家可以看到他刚刚Colin 用他的样子，我们等一下还会看到更多，就没关系。然后当有人 OK 看到 subscribe 那一行，只要有人 subscribe 的时候，就把它加进那个 list 里面，很简单一个 publish subscribe 的一个 pattern。get state 有人会 return 最新的 state。dispatch 是一个重点，就是说只要有现在正在 dispatch 这个。dispatch 这个事件的话，他就其他人不可以，就是一次只有他是 atomic 的一个order， 所以先开始 is reading set true， 然后current state 做 reduce 的事情，所以这个 reducer function 我一样把我刚刚收到的 action 丢进去，然后 current state 丢进去，所以 reducer 会给我一个新的 state， 就是新的 current state， 那我接下来 call notify data state change， notify state change。就call最后一行，我跟我所有的 subscriber 讲说，哎 ，data 已经改变了，你们现在来跟我拿最新的 data。OK， 那刚那个 reduce 的那一行，刚刚讲说，倒数第二个 function 就是 reduce， 就是 reducer 点 call， 就是那个 same type。好，再 recap 一下，publish subscribe 在最上面这里，有 list of subscriber。Publish subscribe 这边 add， 然后下面是通知的部分，然后state 是 is mutated using pure function， 用 reducer 这个 pure function 去变到得到新的 state。这是我们刚刚讲定义的部分，就如果它只是一个 Java 单机一个 JVM 的一个 Java 的一个单机的 app， 其实这样就够了。可是因为是 Android。因为要跟 Android hook， 所以它需要有不一样的东西。这是我们一般是写 UI event， 然后 view update 嘛，就最左边那一行。那因为我们现在跟 Redux 要都在一起，所以我们 sequence 变这样子：一个 UI event， 然后 dispatch， 从 UI event 它 dispatch 一个 action。这个 reducer 收到这个 action 之后，它 return 出新的 state。得到新的 state 以后 ，store 会通知说 subscriber， 跟他说：“嘿、hey, ，state change 了。”这时候 view update。在我们以前古早时代是 UI event 直接改 model， 然后叫 view 去做事，这样就会造成刚刚那个有一张 Facebook 讲这个很多交叉图的那种状况。可是如果透过所有东西都要透过这个顺序的话，就算是来很多次好了。大家都要照轮，你大家有看到那个 dispatch 那个地方有个 atomic 的操作的那个地方，所以它一定是照顺序来的。这是把刚刚那个 redux 的图再稍微再加点字。第一个是先 hook 嘛，先 subscribe to 这个 store to redux。然后第二个呢，就是当时你要开始做 dispatch， 就是你 action trigger， 一个 UI event trigger， 然后你要做 dispatch 的事情。然后 reducer 它会 return 出一个 new state， 然后 store 呢用 on state change 去通知你的 subscriber， 它整个就是这样的，没有办法倒过来，也没有上面往下面，左边往右边，没有，就是一定都是这个顺序。所以你不会有这个two-way data binding。我还蛮喜欢 Google Day1-7 的，但是它那个 two way 真的有点恐怖，
你要限制你的 two-way 的，不然就会爆炸，会变指数性的爆炸。用这样的顺序的话，你的再算加什么东西，你的 flow 都很一样，所以你很一有问题的时候，你很大概知道哦，可能是哪里有问题啊。这是 activity， 这个 activity 就是刚刚讲它先最上面第一行是 hook， create a subscription， 在 on resume 的时候，我去跟 store 去 subscribe， 跟着我要听，我要听，这个跟 event bus 就还蛮像。然后 on pause 的时候我就不听了，super 应该写前面，抱歉。摆是有的写 map， 有的写的React Native 的话，就比较习惯的 terms 应该是 map state to props。那在 enjoy 的话，就是在 action listener 这个地方，然后只要他 click， 我去做 dispatch 的动作 ，store 点 dispatch， app action 点 add， 就是我跟 store， 我要请 store 帮我 dispatch 一个 action， 不好意思，我刚才讲 event action， 那 store dispatch action， 这 action 呢叫做 add， 然后它的 type 是 one。说不是说有一个 POJO， 然后有 type 跟 payload 吗？对，就这样写，就是用 CSS 的方式写那个 type， 我没有把它真的写一个 object 这样子，也可以啊。那你要想的话，好像有人 implementation 就是把它当成一个 POJO， 就是 type 写在里面，用这种方式写，然后 payload 写在里面，hook dispatch， 然后。的 state change 之后就会出现，它会你的 sub， 因为你 subscribe 吧，你的 server 会 call 你这一行最下面这个 on state change， on state change 就是说你可以做你想要做的事情，就是 state text。这个 coding 语法是这样子 ，tv result， 为什么它可以直接用这个 XML 里面的 ID 呢？是因为它有一个 Android extension 在 coding 里面。他会自己去帮你做一些 static import， 去帮你的分析你的 XML 产生出来的 Java， 然后你只要这样写，他就会自己去 map， 所以你也不用 find view by ID， 直接这样写也可以。问号什么意思？问号就是说我们常常会说，这个 ID 不在这个 content view 上面，那就 crash， no point exception 嘛。那只要你打问号的话，问号以后就不会执行，如果它是 null 的话，所以 coding 有 no safety 这个好处。那点 text， 这好像是一个感觉像是一个 public 的 property， 在 call 里面是没有 field， 它全部都是 property， 意思就是说，所有东西都是 getter setter 保护它，你没有办法直接写它的 class member。它虽然这样感觉好像是一个 public 的 class member 的 data member， 但其实不是，它其实后面 compile 还是 set， 你如果去control click 它的话，它其实 set text。如果是 var 的话，就有 state test； 如果是 val 的话，就只有 get test， 没有 state test。Okay. 然后 store 点 state 点 num 点 to string， 就是为什么我可以直接 store 点 num 点 to string 啊？这个、有个东西我在这里没有写，就是这个 store 是从哪里来的？这个 store 其实应该是有个 singleton， 有一个像是 factory 的东西，像 get instance， 然后去得到它。那其实这里的做法其实就是用那个 dagger。所以我上面没有，不过等一下可以看到，这是刚刚的那个calculator app， 到这里有问题吗？没有，因为我今天想要就是因为我在学的时候，我觉得概念好美好，single source of truth， 然后像是 finite state machine 这样子的感觉，然后 no set effect，set effect 对我来讲就是发生在 function 以外的东西叫 set effect， 我的 function 发生在这里，可是。变化是 function 以外，对我来讲就在 set effect， 是我不知道，我没办法掌握的东西。我觉得好棒，可是实际上我发现很难，我在下去的时候很困难去开始执行，因为没有一二三四的顺序。好，那我们现在用一个比较稍微复杂的案例，这是一个 to do app， 挑战一下哦。就是它 state 不再只有一个了，不是只有 result 这个 state， 它是一个 list， 而且还有一两个其他的。boolean 这样子的 state， 我在大陆在写 code 的时候遇到，它有五个 flag， 然后三四个 list，
可能一两个一个 list 好了，五个 file 一个 list， 然后决定每个 list 的 item 里面什么东西要秀，什么要不要秀，应该很想杀死那个人，对吧？因为发生这个事情以后，根本不知道，而且还在做动画，你就更不知道这个动画为什么这个时候突然跑出来，然后跑到一半，突然另外一个动画要插进来，常常发生这种事情，因为你不知道哪一个 flag 被什么时候被改掉了。所以这有没有挑战，就是 unsynchronized action， 在这个 single unidirectional data flow 状况底下 ，OK， 我这个图刚刚好像一样，可是最上面那个 enjoy 的地方改成 action creator。其实刚我承认，我 promise 大家说那个 code complexity 不会跟着你的 requirement complexity 增加，我敢保证这只会增加这个东西，就是它是一个 helper method。刚我们要 create 一个 action， 就是我要先 new 那个 action， 然后叫 store 去 dispatch 那个 action。Action creator 就是它是一个 factory method， 当你 create 它完，它自动帮你 叫 store 去 dispatch， 其实它就是这么简单而已。所以我们把它全部把它包成一组，其他的都一样 ，hook 的地方也是要 hook， 然后 dispatch 的地方 action 就是有 to do app 嘛，就 add to do，delete to do，complete 这个 to do，complete 所有的 to do。Clear 所有 completed 的 to do 就是 checklist， 我把它 check 以后要 complete， 然后 fetch 是我去远端的 to do 是要跟远端 sync 的，我要去跟他要，还有个 initialize 的状态。那 reducer 你就把当 combine reducer， 其实是把很多个 reducer 很多个反应，就是很多个条件换 station 把它全部把它绑在一起的，对了，我们就把它当现在只有一个，我们把它写在一起就好。那这里的 state 很简单，这个是 list of to do， 一个是 is fetching。Okay， 然后在这个地方我们要加进一个东西叫 time travel， 就刚刚讲过说它的 state 是可以被保存下来的，而且每一个 state 每一次都会 state 改变，它旧 state 被保存，新的 state 会吐出来，所以它 state 会一直累积下去。所以理论上我们有这个，我们有这一把这一连串的物件，我们把它放在我们的记忆体里面，我们应该可以随时回到任何一个时间的状况。等下我们就来玩看这个东西。我们拿这个 action creator 来跟 Android component 去互动，就不会直接让 Android component 去做 store 点 dispatch 某个 action 这个事情，我们都透过 action declarator 来。好，我们先来看一下这个 app 长什么样子好了。这是一个 to do app， 然后现在打一啊，不好意思，打一 send 要加进来，然后 delete 它就不见了。二，我看 enter 啊。然后 go do the dishes clear， OK， 就是一个这样的 to do app， 然后我还可以修改它 ，fix the car， 就是我很多台车，还稍微做一点动画，当我做稍微小动画一下，然后可以全选，把它清掉，然后我刚刚做的是，我可以把它回到任意一个时间点，就是。花大之前做过这个 demo， 也是 time travel， 就可以回到之前的状况。因为我说的 store， 这其实右边这个拉出来的东西，它是一个 dev tool， 就是你在 production code 你可能不会把它放进来，可是你知道 Android 有 build variant 吗？你可以在 debug test 的 build variant 的时候把它放进来，然后你可以指定某一个 view group 要去 host 这个东西，这个 dev tool， 然后 reset commit rollback 就很像git command 一样。就是你可以任何到任何时间点，这样子。然后我还可以做一件事情，比如说现在是，太快了，对不起。现在三个，这边三个，那我现在我想要回到过去。重来好了，我把 reset 掉。一、二、三，回到这里是三个。等于我这一页也做，同样是 subscribe to 那个 store。所以假设我今天它是不同的页面，只会有 custom view， 反正大家都是自己去 subscribe to store。所以任何东西改掉以后，大家全部都会跟着改。在以前如果没有用这种方式的话，我要改我的 tab。或是要改什么东西，我就会需要一些 callback， 还要去判断它是不是在这个 UI 上面。
这个部分会比较复杂一点。可是如果大家各自去 subscribe 的话，我 code 其实非常简单，我不用传任何 message 给他，他自己大家扔监听同个 store。Event bus 对我来讲最大的痛苦就是他的 data model 散落各地。可是因为你是 single 的一个 go 一个 single object 一个 singleton 的 store， 所有的 state 都在这里，就不会有这种问题，不会有说这个东西改了，那个东西没有跟着通知到这种事情。我们讲刚刚讲那个东西，我们那个 to do app 怎么做的？第一个 to do activity， to do activity 就是刚刚那个 activity， 其实我们做一个 activity 而已，就是那个 list of to do， 它就会有 action creator 跟这个 Redux 沟通。它 Redux 跟我们刚刚那个加一减一的 Redux 其实没有差很多，一个是有它有 app action， 还有它多了一个 action creator， 可是 app action reducer state 都是一样的。说哎，怎么有多东西？不是说没有多东西吗？不好意思，这还是要多一点东西，因为我们要做 remote 的，对，刚刚有个东西没有电话到，我们要去 remote 要资料嘛？那 remote 要资料，哎，没有资料进来，是有什么呢？没开网络吗？应该不会，也是假的。好，这个等一下看一下，其实就是。这个 operation 就是，你可以讲写那个REST adapter， retrofit 就是 REST adapter 啦。那 service 就是那个 service， 所以它其实就是一个 observable 而已。这里还有两个东西，像是 helper method 这样子 ，base activity 就是它在负责去做的 dagger inject 那个地方 ，get object graph 的 inject， 这它这个 sample 是用 dagger one， 然后 main presenter 就是。它有看 main presenter 有些 debug 的，因为 production 是没有，它的 presenter 是没有做任何事情，只有在 debug mode， 只有在 debug variant 的时候，它才会把那个 dev tool 的 presenter 贴上去。然后下面这几个 app action 啊， application module redux module 就是去 create store 的那个地方。那这个 app 有自己的 store，dev tool 呢？它做什么事呢？它把整个 app 的 state 当成，它把整个 app， 你看，它把整个我们 to do 的 store 当成一个 state， 自己的一个 state， 所以它其实有好多个 state， 这每一个 state 都是当时这个 app store 的 snapshot， 它就可以做这件事情叫 time travel， 就是我们刚刚做的事情。所以有兴趣可以看，去看那个 implementation detail， 就是他把每一个 app store 只要做个动作，他把 snapshot， 他就把它存起来，然后 serialize 到你 file 里面去。这个叫做 redux java 点 json 的 file。OK， 我看要加快一点了。好，这是刚跟大家说 action， 其实。这个比较复杂 ，app 它 action 也是一样，它只是多了做 add 跟 minus 以外，它多了一些 action。它这个原来的 repository 作者是没有 edit， 我自己把它加了一个 edit。这其实第一个我加了一行 edit， 然后 reducer 的地方，我针对这个 edit 我多做了一个 state and copy。Kotlin 这边有个特性就是它可以做 name parameter。就是你可以给 parameter name， 所以 editing to do ID 等于 action ID， 就是但可以就是你知道 name parameter， 就是这个 parameter 要给这个 name， 所以这个 action ID 是给这个 parameter 的，好像等于白讲。But anyway 就是这样，然后它不用你用 Java 1.6， 它也是可以 run lambda， 就是 state 点 list 点 filter。比如说我们举例像这行，这个 state list 点 filter id 等于 id， id 不等于 id， 就是我把这个 list 里面所有我 delete 的 id 都不要，我只留我就是跟我 delete 的 id 不一样的，只留下来，
然后把它当成一个新的 state 传出去，这是 Kotlin 的语法。然后 state 基本上跟刚刚的 state 没有差很多，多一个 list is fetching 跟 editing to do id 多了几个 state， 稍微复杂一点。然后下面这个 class to do 它只是一个 proposal， 它是一个 data model， 就是只是纯 to do 用的。然后这里面还有几个东西还值得一讲，就是那个是 default value， 就是 Java 里面 1.6 1.7 没有 default value。 然后 int 的话表示它是 nullable， 所以假设你在 code compile 的时候，你把 nullable 东西 assign 给 non nullable 的话，在 compile time 就会报错，所以它比较安全一点。 action creator 这是上一个 sample 没有的东西，但是它多了，下面是一样的嘛，就是 sort and dispatch， 他把这一行写出来，变成一个 factory 的 static method。然后比较特别的是那个 fetch 这个 function， 它有一个 rx 这个东西。其实它就是说，重点是什么？重点在这里。它在你的 RxJar 里面 do next 或是 uncomplete on error 的时候，它会帮你 dispatch 这个 state。也就是说，你的 asynchronous 的 task 在背景做完之后，它会发一个新的 action 给你的 store， 跟它说 state change， 这个 fetching 这件事完成了。OK， 这个刚讲 operation 就是一个 REST adapter 做的事情。这是一个假的 service， 它是 sleep。OK， 这是我们刚刚做的一个刚刚的 app。然后这个所有的东西它都会跟着你的 store 状况 subscribe 你的 store change， 而且你是 single store， 所以trace 起来会比较轻松。这是那个一般的 Redux 的 boilerplate code， 你会有一个你要 inject 你的 store。然后你要 subscribe 你的 store，subscribe 你的 store 之后，你就可以对它做任何 action，dispatch action， 或是你要 action creator 也可以。然后on state change 的时候，你就 react to state change， 或是你要叫 map to state to props 也可以。这是这个 sample 的 source code， 我把它放在这里。然后我把它放在那个新的 branch 上，叫 detail advanced。OK， 还有一个 detail 就是只有 to do list， 没有前面那一页。所以我们讲一下我们后来第二阶段稍微 intensive， 就是 dev tool 做 time travel， async task， async call， 还有 animation。 animation 刚刚我没有给投没有放投影片，不过 animation 就是直接看 call 好了。就是在我先讲这个 on state change 的时候，我做 list view 的 recycle view 的 notify dataset change， 然后在这里我去判断它的是这个正在 editing 的这个 ID 跟我现在显示这个 ID 不一样，如果一样的话，我就在这边 perform 那个 animation。那我在这个 animation 这边有个 helper method， 这下面有做一个 callback， 就是说当我的 animation 做完之后，目前就没有任何正在 editing 的 i 的 to do 了。好，所以讲完，好处的是 predictable 的 resource state， 然后你只要在有限的状况，只要 modify 在modify code in the finite number of state。就像 state machine 这样子，你可以很容易去了解你的 code 在哪里，你的问你的 bug 或是你可能在哪里。缺点就是它很难 implement， 然后有些 mindset 稍微 change 一下，然后跟 React 有个 React porting to Android 叫 Envo， 它会刚刚那个 unbind
在 bind 的那个地方你要去 set text 嘛，在这里它会直接去做 diff， 它会直接去 render 一次你的，它会 用你的state 去 render 一次 view， 然后去比较两个 view， 然后去做 view diff， 就跟 React Native 做的是一样，但是用 code 用 JVM 写的。然后这是现在新的一个 JVM Redux 几个 Kotlin 的Redux 的 developer 他们在想办法 merge， 这是一些 talks。一些 resource， 那特别谢谢 Kudo， 他是之前的主管，他帮我 review 很多 project， 还有这个第二个就是这个原来的 GitHub 的作者。好，就这样，谢谢。